但是哭的不是太伤心。来，带点吃吧。带点吃。好。哎。啊？做我，拿做我几个？不可能卖1万吧？那肯定不可能啊！你开玩笑的吗？来，再吃吧。来，再来吃吧。接着吃。再来吃啊。这是什么？河南烩菜，大锅菜。来，1碗几块？10块钱一个人，管饱。再来吃啊。来，不给我打车。最高记录多少啊？没数过。你们帮我统计统计。这不是会不会自己打饭的事了？那我现在找个5、6个人同时打饭了。再吃吧。再吃。有点烫了吧？来。不要那臭。您有新的外卖订单，请及时处理。这点烫一下。这吃吧。有馒头啥的吗？有，自取的自助啊。来，来我后边，来我后边来，来我后边，回碗来我后边，在这吃。不够再称啊。加一个。好，来。也不会瞪着眼数数，嘿嘿嘿嘿嘿。下雨就不来，好嘞。吃点别的也行。哪里？在郑州，郑州。想来的直接导航柳林路3个大锅菜就到了啊。接着吃吧。松山路没开了，松山路跟我没关系啊。咋没下雨？这会儿停了。在里边咽，在里边咽。主播人好，就谈不上好不好的，做个生意呗，和气生财呗。多少钱？10块管饱。多赚一份儿扣啊！这个没菜，跟我都是16。这带鱼，这排骨，这丸子。在这吃吧。这鸡块，这猪肉。哦，都是16。啊，都是16。这是鸡块。这鸡块。这排骨。来点丸子就好了。这是五花肉。这个哎，这个。丸子我是这个直接搅开了。这10块。随便吃吧。啊，对，我要一份这。来。这是排骨，快点吗？搁哪烧啊？
在这扫吧，几份啊？好像个菜。哎。多少？多少了？哎，不是，这是打包的，上。到屋里吃吧。哎，屋里吃吧，屋里啥都有。辣椒就。大门附近吧，对对对，60路啊。这个炖汤有那么好吃吗？这是炖菜。我们东北，我们河南的啊，河南大锅菜。好了，来，谢谢啊。在这吃吧。来，不给我来秤啊。在哪里？郑州金水区60路啊。来，在这吃啊。啊，搁这儿吃。对，哎。不够来秤。我称一碗吧。下雨了吗？下了。啊？来扫吧，10块钱。多少米粉？10块管饱，能吃2碗的少，确实。来来，你先端走吧。你给他吧，给他吧。我也刷了分价。来。前面切这小碗早来，搁这说不咋吃了。在这吃吧。在这吃。对不对？家里不干都不咱外头搞的。来。那你是领导，你肉也在里面啊，里面五花肉、小酥肉、肉丸子，咱自己做的，10块钱不便宜。多少钱算便宜啊？来，给我来秤啊！好，来，来，在这吃吧。来，在这吃吧。多少钱一碗？10块管饱的啊。主食有馒头，有米饭，有粥。菜肉都分开。那叫什么？那菜能好吃吗？菜没有一点香味，能好吃吗？来，挺贵呀、嘿嘿嘿嘿。西安吧，在郑州今天也下了。赚不到钱，人家很嫌贵，赚不到钱就不要吃了嘛，饭都不要吃了。这是理由吗？馒头随便吃了，对，馒头随便吃。我这10块管饱的，你不够吃了可以加。馒头、米饭这些都是送的。是个大锅菜，你都嫌贵，你都觉得？这个买行吗？这个买行吗？啊？在这吃吧。一碗烩面15，贵不贵啊？多少钱一份？10块管饱的，你还吃不？你吃稍微饭量大一点，你还吃不饱？好了。来，点外卖。大锅菜，大锅菜。接着吃吧。
足够了。好，来，你在哪吃吗？你屋里。亏死，别管我亏不亏，你来吃就行吧。有肉有菜有馒头有主食有粥，10块钱让你吃饱。你觉得还有啥能超过这个新虾米呢？来，馒头自己拿是吧？啊，馒头自己拿。在哪？在郑州金水区柳林路这儿啊。吃饱10块，吃饱10块。郑州啥地方？郑州北三环这儿柳林路啊，想来的你导航柳林路3哥大锅菜就到了啊。来，管回吗？管呢啊。来郑州2碗能吃饱，吃几碗都行。在金水区10元带馍嘛，带的啊，那2个上面都有。10个馒头，哪吃得了10个馒头啊？谢谢。接着吃吧。来。来，多少钱吧？10块管饱。您有新的外卖订单，请及时处理。带走。再盛点儿，饭那个大。12点多才吃。25元一份，贵了。然后在一块儿的吗？啊，对。啊？那个一份带一份，2选1，要不然就不要。来。啊。那不能带了啊！别过去了，这边带了。来，师傅，吃。咱找着有哪儿的规矩，你不能这样弄，知道吧？对，就我这里边吃个扣儿。那你再吃吧，你在这吃可以。这有扣儿，这鱼还有啥？啊鱼。我来个。这个梅菜扣肉。哦，梅菜扣肉，来个。这是在这边买吗？哦，你在这吃。在这买也行。这是丸子。10块管饱，对的，10块管饱啊。一个梅菜扣肉，一个。这个8块。哦。这啥？这也是排骨。这个排骨5块2根。这是8个肉。啊。对了，我吃什么味儿？家常味的。那个瘦一点的。我有2块。哎，你好。哎。你吃不？不吃。啊？土肥鸡蛋你吃不？啊。好的，就这。您有新的外卖订单， 2个扣儿，然后2个这。菜买过了，菜买过了。那这2块多少钱？这38。38是吧？啊，然后呢？我这会儿正忙着呢，我忙完再说吧，好吧？找起来了吧？好，辣椒你放。好。有没有啥味的？麻辣味的。
多少钱一个？10块管饱的啊，在哪里？郑州金水区柳林路这儿啊。走。多少钱一个？10块管饱。2份儿。在里面燕青，来，下次回会儿来我后边啊。在这儿吃吧。在这儿吃。来，在这儿吃啊。啊。来。来。多少钱一米？10块管饱。来。2个菜那个1个肉。在这吃啊。多少钱？来。啊，后边的那香的打包的。来。啥东西？河南烩菜，大锅菜。在郑州。好，再加点儿。卖不完，明天继续。多少钱吧？10块管饱。在这吃吧。来，不够咱称啊！来。这有哪这是？有辣椒，有其他东西。来。在这吃吧。来。少一点，再少一点，好了。吃吧，吃饱吃好。这个也随便吃，对的。里面有菜有肉有豆腐有海带，主食有馒头有米饭有粥。咦，我靠！来，给我点秤啊！在这吃吧。啊，对。来。好，在哪里？郑州金水区柳林路，3个大锅菜直接导航就到了啊！多少钱吧？10块钱一个人管饱，不限量。主食有馒头有米饭有粥，都是送的啊，也不限量。这哪里？郑州想来了直接导航，柳林路3个大锅菜就到了啊！哎呀，这个就是走个量，赚个辛苦钱，是这个利润是很小的。来，
这玩意儿你追求高利润，你那个品质肯定不行，你也干不长。那我再走。没钱能吃吗？你给我说说为啥没钱？说出来了就行。我啥也不要，我要菜回家，俺家有馍。来打包。这快递我不可以，嘿嘿嘿。对，不够吃过来加就行了啊。来，不够咱称啊。这是老式传统烩菜，这里面配料配菜是很多的，10来种的，荤的、素的、豆腐、海带。主食馒头、米饭，来，可以外卖吗？在外卖上点啊。来，没有。老板加这个东西是怎么加呀？单算的啊。啊？单加了，单算的，你加哪个？加个肠吧。一根肠是吧？对。你再来扫吧，7块钱。来。这是哪里？郑州金水区柳林路。想来了直接导航柳林路3哥大锅菜，就直接到店了啊。来，好。我这没地方啊，老板。来，来，不够咱称啊。你吃多少都行，你能吃你就放开肚子去吃。这是哪里？郑州啊？放羊换一下没？唉。